过完年吃啥都感觉没有胃口，这时候你可以做上这道菜，酸爽过瘾，越吃越想吃。首先8块1斤的鸡爪，我们一定要把它的指甲去掉，然后冷水下锅，放葱姜料酒给它去脚气，烧开以后用中小火煮5分钟，然后再关火焖10分钟，这样煮出来的鸡爪才不会破皮。有条件的一定要用冰水给它过凉，这才是口感脆爽的关键。接着放蒜末、切好的小米椒、1个柠檬和1把香菜，调味我们只需要放1包泰式柠檬汁，抓匀以后把冰箱放里面冷藏1个小时，风味更佳。这样做出来的柠檬鸡爪酸辣脆爽又开胃，让你一吃就停不下来。